这是一个平凡的早晨，闹钟如常响起，本该去上班的老伙计，此时却已经成了一具尸体。他再也没能醒来，而这一切的起因，竟然是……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鸣，欢迎收看《透镜医学》。老伙计的死因让我们难以置信，这个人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这10年来，老伙计几乎每周都是这样度过的：晚上10点加班完，回到家吃晚饭。如往常一样，吃饭时喝2瓶啤酒，1点多在女友的催促下，匆匆抽2根烟，上床睡觉。体重200斤的他总喜欢趴着睡，而女友早对他打呼噜的声音习以为常。而这一天对他们俩来说，就是个稀松平常的夜晚。先排除睡觉时打呼噜会被枕边人打死的情况，打呼噜真的会让我们原地去世吗？凶手到底是谁呢？那我们打开老伙计的嘴巴，深入其中去瞧一瞧。而人之所以会打呼噜，是因为睡觉时的气道部位狭窄，随着人的一呼一吸，气流通过狭窄部位，使部分组织振动，就会出现呼噜声。而常见的打鼾有多种不同的诱因，比如说过度劳累时睡觉，大脑为了多吸收氧气，减轻疲劳，会不自觉地用嘴呼吸，使得软腭等软组织加剧振动。还有过度肥胖导致的咽部堵塞，以及抽烟、喝酒等不良习惯，都可能成为打呼噜的诱因。而很不幸，除开普通的打鼾，我们老伙计的情况更加严重，他是得了一种叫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的疾病，这是一种高度流行的呼吸系统疾病。而据统计，全球有10亿人患有不同程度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，每天呢也约有将近3000人在睡梦中窒息而死。这种病会导致夜间缺氧，反复把你憋醒，中断你的睡眠；轻则导致你睡眠质量变差，白天犯困记忆力下降，甚至性功能也会衰退；而严重的，真的会让你死亡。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一般分为3种，分别是阻塞型、中枢型和混合型。首先，如果你得阻塞型呼吸暂停，那么这场呼吸道大堵车主要是堵在咽腔的位置。为了看得更清楚，我们一起顺着老伙计的鼻孔去事发现场来看一看。我们现在呢就在咽腔鼻部的位置，向下看去，看到了吗？那个像门闸一样的就是声门，而那个位置就是咽腔、口腔和气管的3岔路口。这里发生堵车事故其实是很常见的。那再仔细看，现在后鼻孔这一路延伸到会咽的位置，整个隧道的壁都是软的，它没有骨头的结构支撑，每次进出的气体都得看周围肌肉收缩的脸色来行事。举个例子，当你刚睡下去，咽腔周围的肌肉们降低了紧张性，他们刚想下班摸鱼，结果你糟糕的睡姿导致了舌根因重力因素后移，挡住了咽腔，这就造成了呼吸堵塞。而中枢性呼吸暂停展开来说呢，就比较复杂了，往往是呼吸中枢或者呼吸肌系统出现了病变。简单的来说，睡觉时大脑向控制呼吸的肌肉发出信号时出了差错，导致呼吸困难。而混合型呼吸暂停就是结合了以上2种的情况，在呼吸暂停过程中，前半部分就有中枢型的特点，后半部分就有堵塞型的特点。通俗来讲，睡觉时脑子先忘记了指挥交通了，等它想起来后，喉咙口呢又已经堵塞的水泄不通。参考节假日堵车吧，它就可能发生在你的身体里。想要分辨自己是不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，方法呢其实也很简单，检测自己每晚7到8小时睡眠过程中呼吸暂停的次数，其中每小时暂停30次以上就属于重度，每小时暂停15到30次就是中度的，轻度则为5到15次，而小于5次则是正常指标。如果你还不确定的话，可以去医院挂呼吸科，用专业的设备来做更专业的检查。国际上通用的检查法叫做多导睡眠监测，你可以去尝试一下。很多人呢其实都不重视自身打鼾的问题，就比如说我们老伙计，而造成睡眠呼吸暂停的最主要原因，往往就是超重肥胖、抽烟喝酒，特别是睡前爱喝酒以及睡姿不当。此外，安眠药的不规范使用也会造成呼吸暂停综合症。可是我又不知道自己会打呼噜的喽，我又听不见。超重这事儿我也不可能一下子就减肥啊。抽烟喝酒也很多年了，也不是说改就改的，就这样和平常一样睡觉，窒息死掉也太憋屈了。你说这么随机的事儿，人都没嘴怎么还这么硬呢？而对于不同程度的呼吸暂停，治疗手段其实都不同的。轻度呢就很简单，目前市面上有很多不同类型口腔矫正器可以选择，它们也叫止鼾器，虽然各不相同，但作用原理呢基本是一致的。既然是呼吸通道堵塞，那么想办法把气道打通不就完了吗？比如说，通过规范你睡眠时上下牙齿的咬合位置，上抬你的下颌骨，来达到打开气管的效果。而中度和重度的患者要靠自身的调节，可能就会比较困难，通常需要无创呼吸机的介入，
依靠外力吹开你的气道，让空气顺畅地进入肺部，可以有效地改善睡眠时的窒息问题。如果是由一些疾病引起的重度患者，则要通过手术的方式去解决。而不论哪一种治疗，最好先去正规的3甲医院检查后，听从医嘱来去做选择。在一切还为时不晚的时候，最简单的预防和改善方式呢，就是保持健康体重、戒烟戒酒、合理饮食、采用正确的睡姿，这些都能帮助我们减缓自身打呼噜的问题，避免更严重的局面。所以说，你发现了吗？其实现在很多年纪轻轻睡觉也总是打鼾，我们都还年轻。当然也希望老伙计的本次案件不要发生在我们的身上。如果再给我们老伙计一次投胎的机会，那下一世希望他不要再因为打呼噜而去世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所有内容。如果觉得有帮助的话，别忘了1键3连。我们下期再见。